来看是第8题，第8题是要求这些值，那这些值啊，要应用到 sigma 的3个公式。那 sigma 3个公式啊，帮同学再复习一下。我们上次已经有讲过了。那第一个是 sigma k 从1到 n， 那这个其实就是带进去就是1加2一直加到 n 嘛。好，那么这个公式当然就是等差公式，就是上底加下底，就是首项加末项啊，1加 n 或者 n 加1啊，乘以项数，总共 n 项除以2，好，所以它是n乘以 n 加1，好，n乘以 n 加1。好，那第二个公式呢是 sigma k 平方，好，那这个呢是1平方带进去的话就是2平方一直加到 n 平方，好，那这个我们有用2个证明的方法，第一个是用数学归纳法，第二个呢是用另外一个方法去求。那这个都在影片上面都可以找得到，自己可以自己去看。那现在就请同学把它背起来。这个公式呢是6分之 n 乘上 n 加1，再乘上2n 加1。好，这个 n 乘上 n 加1跟这个一样，好，它只是这是边除以6，它是除以2，好，除以6，那2n 加1，好，就这个稍微背一下。那第3个公式呢，比较少用，但是偶尔也是会碰到，好，就是 k 三方的公式，那它就是带进去就是1三方加2三方，一直加到 n 三方。那这个公式呢，它是等于2分之 n 乘上 n 加1的平方。那，这个东西不是就是它吗？它不就是它吗？所以这个东西它也是写成 sigma k 的平方，好 ，k 从1到 n， 好，你们发现蛮特别，哦 ，sigma k 三方居然它公式就是 sigma k 的结果的平方，好，结果的平方。好，那这个你在你的讲义都有，哦，我们也不再写了，好，那我就把它擦掉，我们要开始来解，好，可以吗？第一个 sigma k 就是2分之 n 乘以 n 加1，第二个 sigma k 平方就是6分之 n 乘以 n 加1乘上2n 加1，第三个 sigma k 三方就是2分之 n 乘上 n 加1的平方。好，先记这一个跟这一个，好，那这一个就是它的平方，就这样。好，大家看，好，那我们直接来看第8题的第一小题。第一小题它要求这个啊。那我们讲过 sigma 它的性质里面 sigma 对加减法它有分配率，所以你就把它分配进去，所以它就可以写成 sigma 的2k 减掉 sigma 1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有讲过这个常数的话可以提到前面，所以这个2又可以提到前面，就变成2倍的 sigma k 再减掉这个 sigma 1。好，那这个 k 呢是从1到 n 就造型，好 ，k 从1到 n，k 从1到 n，k 从1到 n。好，同学就看这边哦，这个就是 sigma k， 然后 k 从1到 n， 不就是刚才的公式？请问这个公式它答案是多少呢？2分之 n 乘以 n 加1，非常好。好，那么减我们就写减。那这个呢 ？sigma 1，这个是 k， 这里面完全没有 k， 这个是不是就是 sigma c 的形式？那还记得 sigma c 的话，这个答案是多少 ？n 乘以 c 哈，就看这里到这里有几个了哈。这1到 n 就有 n 个，那就是 n 乘以 c。如果是1到 n 减1，那就 n 减1个，就 n 减1乘以 c。如果是2到 n， 那就是也是 n 减1个，那也是 n 减1乘以 c。好，好，再来我们看到这边，所以这里总共1到 n， 那就 n 个，那个 n 乘以现在的 c 就是1，好，所以是 n 乘以1，n 乘以1。好，所以你这个如果把和这个约分乘开 n 平方加 n 再减 n， 是不是就是 n 平方？可以吗？这样问题？没有。好，
没问题的话，那顺便老师在这边稍微写一下，这个其实就是把1带进去，就是2乘以1减1就是1，把2带进去，2乘以2减1，4减1就是3，再来6减1就是5，好，所以其实这个带进去，最后是2n减1，所以基数相加，加到2n减1，它的值就是 n 平方。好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顺便提一下。其实就是这个样子，好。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第2题哦，第2题。好，第2题，同样的方法，这个也是一样的，就是分配进去，所以我可以把它写成直接快一点啊，是就等于 sigma， 然后 k 加上 sigma 3。这个5，也可以直接就提出去了啊。我们现在一次到位，然后就 k 从1一直到 n， 好，那这个 k 从1一直到 n， 那就变成了5倍乘上，来，同学再跟复一次 ，sigma k 从1到 n 的 sigma k 这个等于多少？好的，2分之 n 乘以 n 加1，好，多回答一次就是自己多背了一次了哦。好，那这个是多少呢 ？n 乘以3，对不对？就是 3n 啦。好，所以这个呢就变成了，好，如果你把它通分这个乘开的时候是2分之5n 平方加5n， n， 好，那这个呢把它通分的话呢就是2上下乘以2，对不对？那就是2分之6n 啦，好，那是加6n， 所以这个可以把它合并，就变成了。2分之5n 平方加上11n， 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没问题。我们来看第3个。好，第3个这个特别要注意这种方法，好，这种方法是很特别的方法哦。当它是相乘的时候，好 ，a 乘以 b 分之1。或者是 b 分之多少这样子的形式，那这种形式在 sigma 里面经常出现。那这种题目呢，其实是希望你用分项对消，好，它希望你用分项对消。那这个如果要拆成这样子的话，这上面要多少？这上面要分子要多少，它才可以变成 a 分之1减 b 分之1呢？老师，我来猜哦，这个有没有学过？这个很难吧？好，那你可以反过来想啊，同学，你就这2个相减会等于 a b 分之多少嘛？你如果要直接这样想，很困难，对不对？你不知道分子是多少的时候，它才可以拆开。但是你就想说，那 a 分之1减 b 分之1究竟等于 a b 分之多少？比如说，如果3分之1减5分之1，那会等于3乘以5分之多少？你就通分啊，你就是。对不对？然后上面就是5减3嘛，是不是这样？啊，所以这边也是一样通分，这个要通分的话 ，a 就乘以 b，b 就乘以 a， 所以这个就是 a b 分之多少 ？b 减 a， 所以如果是 a b 分之 b 减 a， 就可以写成 a 分之1减 b 分之1，这可以吗？这样有没有了解了？好，这样有没有清楚？所以，如果当你这2个相乘分之多少？这2个刚好相减，刚好是它。那 k 加1减 k 有没有刚好等于1？有嘛，对不对？这2个相减是不是就是1？所以这里可不可以拆？可以拆成多少 ？k 分之1减 k 加1分之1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个题目它其实就变成了这条线。其实就变成了 k 分之1减 k 加1分之1，就变这样了。到这边有没有问题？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公式请你要记起来，就是当你2个相乘分之刚好是这2个相减的时候，
那它就可以拆成2个相减分之一。好，那相减当然你要就是大减小，也就是分母要比较小的，整个分数比较大的哦。像这个就是你要拆成1/3减1/5，你不要拆成1/5减1/3，然后变负的。好，因为这个是这个是正的，所以这个是会变成比较小的写前面1/3减1/5，就算他写5乘3分之5减3，就是2，不是2，你也要写成1/3减1/5，不要写1/5减1/3。好，这样大减小才会正，因为这里是正的。好，那没问题的话，好咯，我要抄掉了，好，没关系，你来不及抄的都可以看网络再把它抄起来。那我们这个做法呢，它就是变成这样。那变成这样子的时候呢，你就直接把它带进去。来，同学注意看哦，注意看这里，注意看这里。好，这个1带进去，它会长得怎么样？就1/1减1加1就1/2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呢？然后你再把2带进去，会变怎样？就1/2啊。然后带进去又加1又变3啊，1/3啊，对不对？那如果3带进去，那就是1/3减1/4嘛。老师啊，这个我会啊。好，那你会发现到的是，我最后一项50带进去的话，50分之1减51分之1。那你有没有发现到什么事？可以消掉，对不对？噔噔噔噔，1减1加，噔噔噔噔，1减1加，是不是刚好都消掉？所以这边也会消掉，所以这里依照这个原理也会消掉。所以那其实剩下的就是1/1减51分之1耶。那当然是51分之这51分之51减1就是51分之50嘛，可以吗？这样没问题。好，你这样就一不小心就把它算出来了，好不好？本来同学再看哦，本来这个题目其实你把它带进去是1乘以1/2加上2乘以1/3加上3乘以4/1，一直加到50乘以51/1。同学，如果题目给你这样，不是给你这样，要先把这个写成它，先把这个写成它，然后这个再拆，再用这样算，再带进去。或者你会的话，这个直接也可以拆，这个就拆成1/1减1/2，加2/1减1/3也没有关系，这样也可以。这你会吗？好，不要尝试把这个通分嘛，应该不会。好，这没问题了。